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杀绝，顿绝了如来禅。六度万行体中圆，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尽未曾磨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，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事大，莫把捉。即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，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表真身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觉根源佛所应。在业玄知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亲收得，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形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黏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夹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实是生贫道不贫。贫者身长披履和，道者心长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利物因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构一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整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失意。观二眼是功德，此则曾无善知识。不因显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持忍力？中亦通，说亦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天龙即听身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为忍辱仙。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种藏松下。悠有静坐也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摄虚空。视力尽见还罪，遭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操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
我今竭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，不是标行，须是史词。如来宝藏清踪迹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恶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阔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裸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，或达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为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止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失心意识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摧外道心，早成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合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切涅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坛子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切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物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直莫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永舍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，立中指，明明佛赐潮汐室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池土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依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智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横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极真。皆末法恶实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甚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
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儿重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莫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争。不是山珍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？差之毫厘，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陶书寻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。入海算沙图治困，却被如来苦喝者。恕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纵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一愚痴，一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惟越忘失功，根见法中须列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因须还数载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挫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我中生莲终不怀。永失犯众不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从藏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失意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脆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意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百中偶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慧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象驾真容漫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策？大象不有于兔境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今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普非亲。灵宝齐鲁临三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请在人间中华母，就连世教归上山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多元悬挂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本源古刹在中央。
老母降下天道，降无影三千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只念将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先来白羊子，香儿甜甜的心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善哉八难不来请。要想成佛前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定即能无说话，无声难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手，用心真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头下是五方内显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通查得清，三观大帝慈悲救，网路不好，赦罪三草救众生。那再从各方城隍这边开始好吗？还是后学来带读呢？我们刚刚念到哪里了？我们刚刚念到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之后，就没有声音了。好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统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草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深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赐令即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中，来往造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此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8空9空10空手。按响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金鸾，姓女洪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
慈悲做主，慈悲做慈悲主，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求战息，争止息，世世界和界和平。平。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祈求风祈调求风雨顺，调雨顺，国国泰泰民安，民安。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世所至道，圣慈昭阁采纳。圣圣慈慈昭阁昭阁采采纳。纳。南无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南无当无当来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尊佛。佛。南南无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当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当来无下生弥勒尊佛。南无南无当来当来下生下生弥勒弥勒尊佛。尊佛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、各位坛主、各位前贤，感谢师挺前贤慈悲，感恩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谢谢金銮前贤导读，感也谢谢各恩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，还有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哦。谢谢啦，晚安啊。感恩啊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。谢谢啊，哈，拜拜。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再见了，晚安。明天见。哦，小阿姨，明天见啊。朱前贤晚安，韩主晚安了。还没跟阿小阿姨说晚安。阿小再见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感恩啊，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点传师，各位灵任，各位不灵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嘉陵前贤晚安哦。